首先，今年年初第一波的時候，大家覺得中國大概就意思意思，就稍微有一些威嚇的作用，但沒想到現在第二波出來，意思未來是不是第三波、第四波？高市早苗描述的是某個未來，台灣有事，日本有事，可是中國看起來是要從歷史根本性的清算，所以這一波包括稀土跟管制打多久，打多深？會不會不只是教訓，要你高市早苗道歉或改變說法？他甚至這一波就要把日本的產業經濟，包括趁着現在日本的貨幣、日本的等等的，包括外債，他們是以國債本的問題，要把整個日本打殘。要來聚焦中日現在的一些博弈發展到什麼程度了？我們來看近期東亞政經圈可以說最大的一個話題，莫過於是北京對東京祭出的這個第二刀啊。什麼動作呢？中國商務部繼2月的首波制裁40家實體之後呢，這後面又持續追加，前後2波，讓現在日本的機構與企業總數呢，已經累積到了80間的企業，這麼多的一個數量。幹嘛？不賣稀土給你，不賣一些關鍵的兩用物資給你。好，這個事情呢，已經是精準打擊到包括了日本的無人機、核能、國防工業這些相關的廠商。可見哦，日本首相高市早苗那一句，台灣有事就是日本有事，現在持續為此在付出很多經貿上的代價。而且我們要告訴你哦，現在北京新增的這20家裡面，一共達到80家，可不是一些什麼阿貓阿狗的公司哎。我們就拿裡面2個讓這個產業圈看了倒吸一口涼氣的，有誰啊？這個日本非常大的一個公司三菱電機跟這個防衛研究所。你不要以為三菱電機是賣冷氣、賣空調的，人家可是日本軍工業的這個一把手，包括自衛隊的雷達、飛彈制導系統、核心供應商都離不開它。那第2個防衛研究所呢，它則是日本防衛省非常重要的這個頂級的智庫兼科研的大腦。所以對這2個重要的單位直接實施制裁，可見北京這一拳是打在非常重要的一個穴位上面的。日本是真的有感受到痛的。因為可以直接斬斷了日本这個高科技跟國防的供應鏈，那麼這招會如何癱瘓日本正在全面擴張的防衛自主計劃？尚志哥，你的意見？首先呢，其實前陣子被關注的就是在大連查獲了2位日本富士電機的高管，在回日本的時候呢，他帶了很多的這個家電，就沒想到家電裡面藏了稀土，那被抓到了哈，而且現在可能要被關5年以上。對，所以這件事情其實大家還在熱烘烘，就是說，哎呦。果然他們缺稀土啊！富士電機的堂高管在東北待了那麼長的時間，竟然要用這種走私闖關的方式，所以看起來真正的稀土這一波的管控有打到日本企業，就沒想到馬上現在中國商務部宣布了第2波管制的清單。所以呢，首先要知道這轉部的清單，大家一定要記得哦。我們先不管幾家，它是1005項。這裡有所有涉及到的各類，還不只是稀土哦，它是軍民管制的清單，主要是稀土，尤其主要是非常關鍵的重稀土哦。好，這次第2波出現了，跟先前一樣，20家是管制清單，就黑名單了，另外20家是關注清單，就我已經盯上你了。所以配合先前今年年初的時候，有20家也是這樣，感覺它有一個現在中國大陸管制的這個模式，就是黑名單20家，在另外緊盯着你20家。好。第2波什麼意思？早先今年年初第一波的時候，大家覺得中國大概就是意思意思，就稍微有一些威嚇的這個作用，但沒想到現在第2波出來，好，意思未來是不是第3波、第4波，真的也都會出來呢？而且看這次第2波追加的，如同剛剛建朝介紹的，裡面除了像富士電機有9家是富士電機相關的，最重要的其實是很多是日本政府、日本防衛省自己在做相關的研究。跟軟體推論，好，現在中國大陸很多網民怎麼解讀？就是說，如果日本政府要做一些概念式的樣機，比如說新的這個軍事設備的時候，它大概是都要同日本自己的研究機構，因為它跟美國不同，美國就只給美國的7大軍工業去做研發，日本是自己研發，然後呢交給比如說三菱這些來幫他們做一些比如樣機或類似之類，所以這一次會覺得第2波是特別針對日本軍事研發，第1波針對日本的軍事產業的製造，所以這裡頭會看到中國越打越細膩，這個部分可不是一般簡單的這個思路哈，從裡頭可以看得出來。好，我們現在看到的部分是，當然現在在這1-2天，其實日本外相
有針對現在有一個問題，他們自己看見了它嚴重性，因為現在他們認為現在中國大量的在宣傳日本的軍國主義，而且不要說俄羅斯、朝鮮這些對於日本直接有威脅的，包括其他很多跟中国友好的國家也都表達了認為日本有軍國主義。日本開始感受到，不只是這些具體的稀土的這些管控行為，包括整個中國在大外宣的過程裡頭，試着把日本建立所有一切的動作都是軍國主義復甦，而中國大陸的管制動作是對着軍國主義這件事情，這件事情越來越強烈，日本開始感受到外交的壓力了。我認為可能跟這次高市早苗去 G7 裡頭表達稀土這件事情，大家蠻冷漠的，總覺得是你要搞軍國主義。所以大家要知道，現在大家很關注的關鍵來了，就是說中國大陸看起來真的不是意思了。高市早苗描述的是某個未來，台灣有事，日本有事，可是中國看起來是要從歷史根本性的清算。所以这一波包括稀土跟管制打多久，打多深，會不會不只是教訓，要你高市早苗道歉或改變說法？他甚至這一波就要把日本的產業經濟，包括趁着現在日本的貨幣、日本的等等的，包括外債，他們是以國債本的問題，要把整個日本打殘。產業經濟要把日本打殘，是中國現在中日關係的戰略方向嗎？看起來越來越是，因為單單稀土就足以包括把汽車業打殘了。所以這個部分的深度跟第二波有沒有第三波、第四波，是大家覺得現在關注的重點了。是，好，這一波北京對東京的打擊，真的是讓日本不管是稀土還是稀土後面延伸的所有產業，真的被卡脖子卡得很痛苦。當然，他們也不希望坐以待斃，所以前陣子我們看到日本也有外交動作。派了外交官開開心心要去蒙古交朋友，那也是祭出了一番好處啊，說要跟蒙古來這個承諾投資機場等基礎建設，來換取蒙古的稀土開發。那身邊雙邊的關係為特別戰略夥伴，眼看呢可以在中國的大後方挖走一塊稀土的基地。這個劇本寫得非常的漂亮，想的是做夢都會笑，但事情有這麼容易嗎？現實很豐滿哦，幻想很豐滿，但現實很骨感。中國外長王毅馬上一趟閃電急訪烏蘭巴托，直接去攪局，讓你這個局做不成，蒙古也倒戈了，直接把日本這個樁腳在蒙古給拔掉。所以這個裡面就很有意思哦。我們都知道蒙古一直想搞所謂的第三鄰國的一個政策，就是試圖在美日歐之間找到一個平衡，既要擺脫對中俄的過度依賴，然後呢也要在日美之間做一個周旋。所以地緣政治、地緣這兩個字在這個案例裡面真的是表現得淋漓盡致。所以大使，你這個外交是專業的，幫我們拆解一下這一場中日蒙三方地緣政治的拉扯，反映了像蒙古這樣的一個內陸國家，他要在美日同盟還有中俄聯手這樣大國博弈之下，他怎麼選邊站，自己才會最有利益？他選邊就是基於現實的考量。最近蒙古國的新任總理啊，年紀很輕啊，他最近去參加這個達沃斯夏季論壇。他有一番言論，事實上大家都在注意。對，他的解釋就是說，其實對蒙古來講，緊鄰中國是一個機會，而不是一個挑戰。他這一番言論的這個轉變啊，其實也就可以看出來，蒙古事實上已經比較接近一個務實的狀態了。是。那為什麼呢？其實蒙古只有兩個選擇，一個是俄羅斯，一個是中國。一上一下。只有沒有第三個選擇，所以他第三鄰國是自我安慰。因為當時哈這個，所以史达林時代很厲害的時候，他跨這個蒙古邊界的時候啊，蒙古其實還有一個可能有第三個鄰國是哈薩克斯坦。哈薩克，可是，在跟哈薩克那個接鄰這樣的地方哈，就很巧妙的把蒙古跟哈薩克之間用中俄的這個邊界把它完全把它阻絕了。所以今天蒙古國今天變成入手國，他們應該去找當時史達林。俄羅斯的地緣政治還是很高明的啊。那所以就變成就是說，蒙古今天有機會走自己道路啊，看起來啊，就是說那是蘇聯瓦解以後，蘇聯瓦解之前，完全俄羅斯當時蘇聯直接控制。你知道在蘇聯控制這個蒙古國的時候，你知道成吉思汗是什麼地位嗎？成吉思汗是歷史罪人的，然後是世界的屠夫啊，完全當時被俄羅斯是对，而且蒙古國也這樣看，所以蒙古全部惡化，所以歷史觀也全部惡化，包括他們的語文也全部被消滅掉。
那俄羅斯這蘇聯瓦解的時候，俄羅斯才慢慢有一個機會，那他才開始對外接觸。那這個對外接觸一開始的時候，90年代啊，到20世紀的第一個10年，各國都進去了，進去的國家非常的多，加拿大很有興趣，日本很有興趣，歐盟整個成立了一個叫歐洲復興開發銀行，很多 project 都是做日本，都是做蒙古的 project。20年、30年過去，成果是零，成果是零。那也就是說，有2個國家在暗中發功之後，蒙古就一無所獲。是對，談的都是空的，因為你有全世界最豐富的這些礦產資源，可你出不去啊。那另外一方面，你的經濟到現在，蒙古所有的經濟80%是靠中國。那它跟中国的整體的，說實話，這個貿易量才180億，它要搞到200億，所以它的規模小，然後呢，地緣政治，然後完全中國大陸控制。对，你如果說不是一個，你要建立一個很反中的一個外交路線的話，那中國大陸絕對不會讓你發展起來，也不會給你機會。所以蒙古現在的情況之下，完全掌握在中國大陸的手上。那所以他現在的總理繞了30年好了哈，回過頭來他終於公開講說，其實蒙古最佳的發展機會就是利用它緊鄰中國的這樣子的一個地理位置來尋求自身的發展。句號沒有了。也難怪哈，所以我們看到這個王毅外長一趟飛機啊，馬上就讓原本談好這個原本要合作跟日本要合作，馬上把這件事情給翻盤掉。好，所以求人不如求己，稀土握在手裡，這是一直以來就是日本接下面臨的挑戰跟他們的願景。結果還真的出現一個機遇呢，就是位在東京的東南方將近2000公里一個南鳥島，這樣一個面積只有1.5平方公里，島上沒有一般的民眾，主要是作為氣象的觀測跟軍事設施使用的這麼一個彈丸小島。但是它的外海卻蘊藏着很有潛力的稀土資源。哇，這個消息讓日本為之振奮啊！宣布要在2027年全面調查南鳥島外海稀土開發的這個可行性跟計劃。但事情有這麼簡單嗎？我跟大家稍微講一個數據，這一批稀土藏在很深的地方，水深5600公尺以下的海底，這是一個什麼概念？大氣壓力的560倍，下面是一片漆黑，接近冰點。日本你要用機器臂在那邊挖這些像豆腐、像粘土一樣的沉積物，先不要說它的難度巨大好了，你稀土挖起來只是第一步，你後面呢，精煉呢，一整套的產業呢，你的環評呢，你的所有東西呢，你要建置這些東西要多少時間啊？所以你現在缺稀土，你要再慢慢建置這個東西，還是說高市首相直接為你的言論道歉吧，然後全力的去修補中日關係，讓北京重新供貨給你，會不會是一條比較務實的路線呢？政治人物要能屈能伸嘛，幹哥怎麼看？這個如果是發生在地球上任何其他國家，美國除外的話我們都會哈哈大笑。但是因為是日本我們就姑且聽之，姑妄聽之這樣子一下。那為什麼嗎？我為什麼這麼說？因為坦白說，日本在水下機器人這方面的發展是獨步於全球的，這一點我們必須要承認。老實講一句，日本的潛艇救難艦是全世界最先進的，也就是說，在水下的這個開發的這些歷程上面，從2次大戰以來，日本的確花了很多的精力跟精神，所以他這次說我們要遠在我們日本東南方2000公里以外的一個最耳小島，叫南鳥島，大家一定可能聽過，但不曉得它的重要性。好。簡單介紹一下，這只有1.5平方公里的這個小島是小笠原群島的一部分，然後它是2次大戰最有名的馬里亞納海戰的其中的一個島。這個島是日本當作最東方的領土，雖然它這麼小，可是它在70、80年前它就已經有氣象站了，它就已經有飛機跑道了，所以這是一個很重要的一個點。然後呢，因為日本的這個海洋開發的研究機構的一艘船叫地球號，他在2022年的時候，他去勘探，發現不得了，你知道我們底下這個島底下有多少稀土含量嗎？有夠日本可以用230年的
哇，這麼多啊！230年，你一聽，那我們有這個島，不就完全就解決問題了嗎？對不對？但是對不起，那個目前已知啊，他們內部啊已知可能需要30兆日元才有辦法開發。先期提出了3兆日元，已經由那個大藏省已經同意了3兆。光3兆，你知道3兆是多少錢嗎？3兆大概就相當於新台幣大概5000多億啊。5000多億。但是我說一句實在話，這個如果說是真的動下去的話，就不是只有3兆，後面是錢坑啊。就像你講，後面你要精煉啊。对啊，你要精煉之後，然後你的生產線，你整套制度跟規模你要建起来，不然的話，海底吸上來的稀土，它要經過精煉跟就說那個去雜質的過程。那老實講一句，我們用講的都覺得已經是很繁複的作業系統了。那如何能夠在高世的有生之年可以看得見？所以我覺得，當然日本在技術上面的話，如果他做不到的话，沒有人做得到。但他如果願意去做的話，我覺得有志者事竟成。不過還有另外一個方法，就是你可以向中國低頭嘛。你不要再去講台灣有事就是你的事嘛。這種話你收起來的話，我會告訴你，稀土的問題我們一切好談。好。其實要來關心的是，美日同盟是不是正式的破裂呢？有一些跡象，等一下會來一起做關心。而川普在 G7 上面高聲訓斥高市早苗，大開玩笑，還嘲諷他也被成為一個焦點話題之一。再來就是等一下會看到高市早苗的這個民調創了新低。那麼今天就這些議題會一起來做關心。好 ，G7 的峰會剛結束，場外的火藥味十足啊！多家的媒體特別引述了法國媒體的報道說呢，怎麼回事啊？在這一次的 G7 的晚宴上的時候，看到說川普跟高市早苗疑似爆發了非常激烈的一個口角，大吵一架，真的是這樣子嗎？而且一度是激烈到有很多國家的領袖必須要介入在當中來稍微緩和一下兩個人的情緒。到底發生了什麼事情？有幾個導火線，我們先來看到，首先最重要的導火線就是這個了。川普呢再度的搬出了當年的珍珠港事件來比喻說，這個是對於伊朗的軍事行動。大家還記得嗎？這個是指的是1941年的珍珠港事件哦。那大家還記得嗎？其實今年3月份的時候，當時這個高市早苗不是去了白宮嗎？跟川普一起接受記者的訪問。那記者問到川普有關於說，你去攻打伊朗，你有沒有跟你的這個盟友日本說一聲呢？結果川普是說呢，用了這個珍珠港事件來回應說，有誰比日本更懂得突襲呢？那讓在場的這個高市早苗一臉非常的尷尬哦。除了這個是這一次的導火線，就是川普又在提珍珠港事件之外，我們來看到川普在這次的記者會上呢，也特別表明說他非常不滿意日本啊，在這一次他攻打伊朗的這件事情上面，日本完全都沒有什麼樣做的幫忙。再來另外一個導火線就是呢，他還是說了高市早苗是我的頭號粉絲，引爆日本網友就痛批說，怎麼會是你的粉絲呢？不是應該美日之間是盟友才對嗎？美日關係是否已經出現了真正的決裂？再來就是川普再次的提珍珠港事件來比喻他對於伊朗的軍事行動，怎麼回事？呂艦長怎麼看？其實我們看啊，日本不斷的修改它的一個課綱啊，修改到日本的年輕一代都忘記美國跟日本真正的關係是什麼。美國跟日本真正的關係不是盟友哦，美國是第2次世界大戰的戰勝國，日本是戰敗國。那為什麼在日本的境內有這麼多的美軍基地？因為那個是占領國對於這個戰敗國的實質上的進駐啊，所以日本要先搞懂這件事情的時候，他們就知道了高市早苗在使出任何的這個媽媽桑外交的方式一點用都沒有。那也不要講說到底握手握幾秒鐘了，真正握手握最久的，也就是川普總統
到訪中國大陸的時候，跟習近平主席的14秒，那我幫大家都算過了。那這一次真正的核心點，也就是剛剛主持人講3月的那個，那其實前面還有很多章，那我們就不要耽誤時間。我們看高市早苗的這個神情啊，那時候川普的講就對吧？當年你們偷襲珍珠港，有提前通知我們嗎？高市早苗什麼話都不敢講，但是高市早苗回國之後，被日本右翼，尤其是極右翼修理的胡說八道的。所以這一次他為什麼要表達意見？因為他不想回去再繼續被修理啊。那我們現在講這麼多點啊，其實也是回到說，這個高市早苗呢，他現在其實是。他的民調不像當初那麼好了，而且我們來看這個民調，當初最好的時候它是69.9，現在做出來是54.3，那這中間已經下跌了12.7。可是我們來看自民黨的部分，自民党在4月的時候是25.7，那到6月的時候是22.8，它下跌的幅度呢，其實只有2.9。那意思是什麼？意思就是當然不支持自民黨的人有，但是更多人是反對你高市早苗。好，這個是我們看到這個美日關係是不是撕破臉？其實不只是美日關係，另外還有就是美國跟意大利、英國跟法國的關係，跟他的盟友們，真的很多國家現在也看起来都是撕破臉了。我們先來看到跟意大利的關係，就是呢前幾天川普說了，意大利總理梅洛尼在這個 G7 的會議上面一直要跟我合照哦，來懇求說要跟我合照哦，來展現他跟美國的好關係。梅洛尼聽到之後就非常的火大，他就說絕對沒有這件事情是憑空捏造，還嗆川普說先顧好你自己的支持度吧。好，所以呢，美意關係降到冰點。再來看到英國，因為有傳出說英國首相施凱爾可能會辭職，結果川普直接在社群幫他宣布了這件事情，也讓英國首相非常生氣哦。再來呢，看到法國了，因為呢沒有配合美國的中東行動，這個川普乾脆模仿法國人的口音哦，嘲諷盟友，並且呢提到說法國拒絕派軍艦來支持，他也借機諷刺這個法國總統第一夫人哦，曾經在公開場和管教馬克宏的畫面，影射說馬克宏你的這個領導的風格實在是不夠強勢，種種的問題，楊老師怎麼看？吵架是表面了哈，川普的風格是導火線，但真正的原因是什麼呢？真正的原因是整個世界格局改變了 ，G7 不再高高在上了，它也不是過去從70年代到現在。他們認為是在決定世界格局的這個主要的玩家了。你看這一次的伊朗戰爭從發生，然後 G7 也沒有了解到，日本也沒有了解到，你跟着老大你要跟緊，因為否則老大會，你怕老大拋棄你，但你就不能去，你必須要面對可能被老大牽連到他自己搞的糗事裡面去，你不能怕這個東西。所以當歐洲跟美國拒絕在美國的跟伊朗的戰爭當中任何的角色，甚至還譴責他們的時候，他就知道這個老大生氣了。那這個 G7 當然，川普就來這個從頭罵到尾，但他罵是他的風格，可是真的顯示的是什麼？你看這一次的這個伊朗，從4月7號到現在為止，有沒有什麼歐盟的角色？有沒有什麼歐洲國家的角色？有沒有什麼日本、韓國的角色？什麼都沒有，都是巴基斯坦。然後呢，伊斯蘭海灣國家還有誰？中國。將來也就是說，這些 G7 國家其實已經就害怕，他現在害怕9月份當這個川習會在開的時候，是不是真的可能就形成中美共治，而不再是 G7 大家共同協商了？所以他從這些國家從神壇上掉下來，他不再高人一等了，他已經變成什麼其次的中等強國了。所以以後你就看到這個真正在我們剛剛一開始談到的伊朗跟美國的整個談判的過程哈，跟後來整個這種不穩定的僵局的轉變了，最後不一定會是在歐盟在歐洲的這個談判結束，而是在哪裡？而是在中美的高峰會上做決定。這才是真正的世界格局的決定者。雖然中國大陸是反對一國霸權或者是大國決定，但國際政治的現實哈。現在已經轉為從美國主導 G7 共同這個吃肉喝湯，但是呢轉為什麼中美共治，
G7，你就一邊涼快去吧。好，所以未來如果從 G7 正式轉為 G2，也就是美中來做共治的話，那我們也來看到，那日本呢？日本高市早苗有沒有選對人跟上呢？跟對老大呢？因為現在高市早苗也面臨非常多的壓力。我們來看到，到底怎麼回事？他的民調竟然是創下了最新的，來到有史以來最低的一個支持度，高市支持度下降到只剩下55%。6月份我們來看到自民黨支持率只剩下22.8%，這個數字是今年年初自民黨政治資金醜聞時的22.5%的低水平，包括年輕人、女性也不支持高市早苗了。孫委員怎麼看？对，在先前在日本曾經有一次這個年輕人的抗議哦，叫做要貓不要炸彈哦，不要飛彈。那麼這群年輕人他們訴求的將近幾萬人哦，包含在線上。他們就是對於高市早苗要走的這個新軍國主義抬頭這件事情，他們是高度保留的哦。他們甚至認為說這條路不是他們希望看到的道路。所以當然你說高市一上台之後，他希望這個靠緊極右翼哦，然後讓這個日本的這個軍國主義能夠重新復辟哦，那麼讓日本成為一個所謂的正常國家，他以為這樣的訴求可以得到大多數民眾的認同，但事實上，顯然日本新世代的年輕人，包含女性的支持者，恐怕並不是持這樣的看法。好，接下來看到中國大陸一出手，56家美企哦，它都要作為制裁。上游卡的現在看起來是美國，但是其實我們今天也會更關心到的是，整體來看，卡的是上游的美國，但是影響的是中游的日本的軍工哦，整個被供應鏈給連坐給拖垮了，包括的整個日本的製造業體系當中的企業，像是三菱重工、川崎重工、信越化學，現在全線承壓來自於中國大陸的制裁壓力。今天做這些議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心。歡迎觀眾朋友留言一樣的，如果您認為中國大陸這一波針對於美國的制裁會間接的對於日本的企業重創，留言寫1；如果你認為還不至於的話，或者是還要持續做觀察，留言寫2，一起跟我們做更多的互動。這一場中美日的科技軍工競賽持續的升溫，因為呢最新消息來自於路透社的一個報道，中國現在制裁的對象是來到了美國。22日，它正式啟動了這一波反制動作。我們要來看到是將56家的美企納入管制名單當中，還有46家的美企是禁止參與中國的政府採購的。好，這當中還有2家企業，但是重點是這些企業裡面其實都大部分跟軍工有關，還有是有稀土的生產商也一起的被列入在制裁的名單當中。表面上看起來是中國大陸對於美國的制裁，但是現在說呢，真正受到衝擊的是供應鏈在中斷的這個日本。為什麼這樣說？我們先來看一下對於美國的衝擊。首先，因為這幾天我們一直在講大陸在培育它的這個人工鑽石的部分。好，人工鑽石，中國大陸現在掌握度大約是落在98%，擁有98%的培育鑽石哦，但是呢，我們現在看到呢，如果說它對於美國掐緊的話，會嚴重的衝擊美國在航空業跟它的國防領域的一個發展都是需要的。而美國目前呢，剩下的庫存竟然是只剩下2個月到3個月的時間，它就沒有辦法去發展它的軍工了。再來看到的是對美國的制裁，我們剛剛說嘛，也會直接衝擊到的是日本廠商，因為呢，大陸限制洛克希德馬丁的發展的同時，尤其是我們看到的 F-35哦，它呢其實是包括了雷達呀、電機呀、隱身圖材料等等，都會需要用到這些稀土的，高度依賴中國大陸的稀土跟重金屬等等的。現在對它制裁來說，三菱重工也就是長期跟洛克希德馬丁的合作的這個日本廠商，當然也會一起受到影響了。再來就是俄烏戰爭當中需要用到大量的愛國者飛彈，本來是由雷神授權給三菱重工去做生產的，那現在呢，我們看到呢，它一樣哦，在中國大陸的制裁之下，三菱重工也因此受到了很大的影響。再來看到是越性化學了，它因為被暫停了它的磁鐵的一個訂單，所以由政府出資，他們現在說呢，乾脆日本自己建一個稀土的提煉廠好了，而且這是18年來第一次哦，接下來預估是在2028年會自己
來做投產，但是產線真的有辦法這麼快速的跟上嗎？這也是畫下等號的。再來看到的是大陸的商務部最新公布的，將參與提升日本軍工實力的20家的日本企業列入在實體的管制名單當中了。好，這當中包括了有川崎重工、三菱造船、三菱重工等等。那確實我們看到日本高達99%的這種重稀土仍然是依賴中國的，而中國現在還在強化建立所謂的這種稀土的高校，包括這當中有40所以上都是做稀土實驗室，11所的高校，還有呢，每一年可以培育500位以上的相關的稀土的人才。好，所以今天節目一開始，我們先来請教大使怎麼看。大陸一方面掌握了高達98%的這種工業級的培育鑽石，那我們看到美軍的庫存，如果對它一掐就完了，因為它現在庫存只剩下2到3個月，鑽石竟然可以成為一個卡點嗎？那再來就是說，中國卡美國為什麼會影響到這個日本的企業受到重擊？當中包括三菱重工、川崎重工等等，大使怎麼看？那個工業鑽石哈，事實上中國大陸占全球的生產超過90%，而且90%都在河南省生產，所以這個是一個隱形冠軍，現在已經不是隱形了。那為什麼工業鑽石這麼重要？工業鑽石有2個特性啊，在整個工業生產裡，第一個它號稱叫工業牙齒，為什麼叫工業牙齒？因為它是在切削。你在做任何工作，從初切削到最精密的切削，甚至芯片的切削，都要用到工業鑽石，所以它切削很厲害。第二個，研磨，你在磨的時候哈，精密的研磨也是要工業鑽石，因為鑽石是最硬的一種物質嘛。对，工業鑽石最。還有一個就是深鑽，你很多啊，比如說你要鑽孔，你要鑽很深，它那個鑽頭上都是工業鑽石，因為它的硬度強。所以就變成它是工業牙齒，你很多產業你沒有這個工業牙齒，你是做不出來的。包括現在的芯片，它在最精密的這個研磨的部分啊，也是要靠工業鑽石。所以呢，這個在軍火工業、精密的工業，還有這些這個芯片的製造業裡面都非常非常重要，不可或缺。另外一個工業鑽石還有一個這個它俗稱它叫散熱王牌，它散熱性非常好，就是說鑽石如果運用到這個工業裡面不管是成品或者製作過程鑽石的散熱是一般像這個銅很多金屬的是6到7倍，所以呢要控制溫度，在製造的時候你要用到很多的工業鑽石，尤其在芯片裡面。那所以現在的 AI 的高效能芯片它的降溫的這些裡面少不了工業鑽石，所以這2樣東西讓這個工業鑽石現在這樣，就是說美國、日本、歐洲都開始怎麼樣，又跟那個稀土一樣，又瑟瑟發抖，那個東西不提供你了，你的很多生產線你就要停頓了而且很多都是非常精密的生產，那所以就變成這個中國大陸除了稀土以外，現在大家又發覺，哎呀，鑽石也被中國大陸拿在手裡面。那這個製造的技術也不是一天而成的，而是長時間的鑽研那麼有今天中國大陸對全球市場的掌握，90%，所以這個就變成就是說，要跟中國大陸玩硬的話。你先要搞清楚，你稀土能不能自給自足？現在又加一點，你工業鑽石你自己造不造出來？造不出來的話，你就少惹中國大陸，就這樣子。好，所以我們看到這個中國一方面它是對美國做制裁，但是直接也影響到了、重挫到了日本的厂商，還有包括日本的製造業。那像這個又怎麼看？講到這個鑽石，我還是要講一下我所知道中國大陸為什麼能夠做人工業鑽石跟人造鑽石。早年都知道鑽石，都天然鑽石嘛，我們都知道南非很多東西，然後底比斯，然後一顆永流傳，那這都是猶太人手上掌握的。可是人造鑽石就是在幾十年前，就中國大陸河南一些老鄉就覺得，喲，鑽石那麼貴，可不可以用人造來做？所以在整個高溫高壓，因為就碳嘛。所以都真的是从土八路慢慢做起来，一開始先做出了所謂的這個人造鋯石，就是裝飾用的，它硬度沒有那麼多，大概8.5而已，但是漂漂亮亮的，想到全世界賣，結果後來就被這個全世界的鑽石商抵制。
後來這個河南老鄉沒辦法，就把原先的這個發展技術開始做工業鑽石，所以工業鑽石就是印度到10。就如同剛剛大師講的，不过有很多的用途，它整個就是這樣子發展出來。所以為什麼在河南什麼許昌一些奇奇怪怪的這種鄉下地方，原因在此很有趣。跟中國大陸很多東西，其實說它也是民間野蠻生長之後長出了一個規模。但是現在這件事情，我們想說，在眼前當下影響性，首先它就是被列為在中國大陸在今年2026年1月的時候，對於包括日本以及全世界當中的這種所謂的這個軍民材料制裁的1005項其中之一，叫做超硬材料。當時大家都沒有想到這超硬材料是什麼挖溝，就後來發現其實就是工業鑽石，而且其實這種它是控制非常嚴格哦，一直到川習會。一開始大家就覺得，這大概沒什麼吧，也沒有人產業甚至產業新聞都沒有注意到。但是在川習會的時候，美國已經知道了，所以美國希望能夠放鬆，所以據說川習會之後對美國有放鬆一點點，但對日本是完全絕對的管制。那現在其實想說，對日本來說，真的日本是這樣子，鑽石剛剛除了大致講的部分切割，另外它的這個鑽探，比如說大的前盾。去挖那個大捷運那個大洞哦，或者這種亞里莊布江隧道裡面都是這種工業碎鑽石，才能把那個泥巴跟岩石把它啃下來。另外就是加工還有光學，艾斯摩爾的它的現在的光刻機裡面有很多鑽石，因為鑽石所有的切割它有折射。所以現在這個折射當中，光學運用以及剛剛講到的散熱，我們講石墨烯，不是現在很多商品嗎？就是這種碳的部分都是能夠散熱最好的。所以我們現在來看哦，因為它就是要高溫高壓的環境，就像做稀土一樣，也就是高溫跟高污染化學，所以這都不是一般人現在能做的。所以這就是中國大陸現在絕對領先，而且它現在變成在這個管制上來講，真的又掐住。現在真的是一如稀土之外，為什麼最近就會討論這個事情？它就是對現在包括軍工業，美國跟日本的軍工業、半導體產業最關鍵的部分，真的是掐脖子。所以現在除了稀土跟鑽石，還有沒有別的呢？肯定一定有的。我覺得後面一定會陸陸續續被爆出來。好，所以我們現在看到，那日本有了最新的反制動作哦。我們前面都是看到中國大陸對於日本的制裁，這一件事情有沒有跟這個中國對日本的制裁有關係呢？因為日本政府已經宣布了，從7月份開始，調漲入境簽證費，最高漲到現行的5倍，這是第一個。第二件事情，日本對於中國跟台灣來課反傾銷，是針對於鋼鐵產品，那中國稅率最高高達了45%，幹哥怎麼看？我覺得日本是在自尋死路，你知道為什麼嗎？日本在2010年那時候釣魚台事件的時候，他們就突然醒過來說，中國的供應鏈已經不安全了，不穩當了，因為它可以鎖我啊，它可以鎖我的喉，所以日本那時候就趕快開始發展，就說我們一定要從外面，尤其是重稀土，輕稀土還沒有那麼要緊，重稀土非常要緊啊，價、鍺像這樣子的地。鋅、鋰，像這樣，我跟你講，那時候是國防工業最重要的，所以他們早就在10年前就開始了。可是我跟你講，就跟你講一個最直接的例子，你知道日本找到了，美國幫他找的，澳洲找了一個公司叫 Lynas 公司，他們可以去提煉高純度的地、鋅還有鋰，你知道，國防工業非常需要這個。結果你知道 Lynas 經過10年的努力，他現在他說我們已經達到99.5%的純度了，99.5%哎，不是很高嗎？結果日本這些大企業，這個住友重工，他們都講，對不起，我們要99.7%。我現在來告訴各位，中國大陸的純度是到多少？它的精度到多少？大陸已經達到99.9%，99.9%只有4N 級的，他們還有個6N 級的。是99.9999%，這已經快要比鑽石還要精密了，對不對？為什麼中國做得到？幾十年的精煉成果，所以連澳洲這個 Lynas 這個商人他都做不到，所以日本他必須要在這上面投降。再講到 F-35戰機，洛克希德馬丁公司不是只有在亞洲，在全世界唯一認證只有一家能夠幫我們修戰鬥機。那一家叫什麼？叫三菱重工，其他沒有，絕無分號。除了我們本公司，除了我們在這個就是美國本土的公司有這個維修的能量之外，全世界只有第2個地方
可以幫我們修的就是三菱重工，只有日本能修，其他通通不行，是唯一認證合法合格的。你知道為什麼？因為它的雷達、它的電機和它的隱形的材料那個塗層，這些秘密也只有日本可以知道，其他人通通不能知道。在這種情況之下，雷達要用的架和那個褶這兩種非常重要的元素，現在中國就是不賣你，我不賣你就是不賣你，你怎麼辦？所以日本他现在還是要回頭去求美國，那求美国，美國自己本身都覺得他非常的局促不安的，所以他就曉得說，像這樣子的情況，你還要對什麼？對中國遊客入境簽證啊，實施簽證費，還要說，哎，中國你那個賣我們那個冷壓鋼鐵太低價了，低價競爭已經壓垮我們日本自己本身的本土的冷壓鋼鐵的技術跟企業，這樣不行不行，抽重稅最高要45%，你不是要自尋死路嗎？到底要怎麼樣你才能夠得到中國對你網開一面？就是高市早苗，你一定要道歉才能夠解決。